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晨光，清晨里的电光。今天我们玩 Among Us 老师模式。之前很多小伙伴说想看玩老师的视频啊，没错，今天他来了。今天这个老师模式呢，会用到一张全新的地图，没错，这是专门为这个模式定制的地图哦。先带你们完整的参观一下。学校嘛，必须要有运动场，所以呢，游戏作者在这边新建了个篮球场。我靠，牛逼！再看看这个，小伙伴有认出来这是什么吗？没错，这是一个图书馆。作者呢还为校长专门做了个校长办公室，这细节啊是直接拉满了。医疗室呢被改成了学校的实验室，控制室啊直接被改造成了厕所，然后还制作了2间全新的教室。小伙伴们，这张新地图做的还可以吧？好了，我们正式开始游戏。这一局呢，我们是内鬼老师，先发动上课铃声，哈哈。在铃声结束之前，所有人都需要赶到教室，如果没有回到教室，就会变成鸡腿。可以看到里面已经聚集了非常多的小伙伴，因为现在如果不在里面的话，就会自动变成鸡腿。好了，倒计时时间结束，现在我们已经安全了，可以继续出去做任务了。快看，小蓝由于没跑回来，直接变成了鸡腿，哈哈。我们现在在布置作业，现在呢，所有船员都需要做作业，如果答错了也会变成鸡腿。我们也继续答题，假装一下哦，这边，哈哈，太厉害了！作业直接又让2名船员变成了鸡腿，现在船员直接损失3人，却不知道内鬼是谁，所以呢，这一局我们只能弃票了。好了，这边继续开始游戏。现在呢，我先跟着大部队混一会儿，以免自己是安全的。这样子，所有人都会认为我不是内鬼老师。哈哈，我真是太聪明了。好了，这边先假装做个任务，然后我们出来可以进行搞破坏了。我们先把氧气给掐了。现在所有船员都要去恢复氧气，不然就会窒息而亡。然后我们在这边先把这个任务给做了。恢复氧气，这样所有人都会认为我是好人。我们再布置一个作业，39减3是36，哇，答对了。然后小蓝在这边，我们可以刀了他。准备，不对，小黄来了，还好没有下手，不然我就暴露了呀。哎，太可惜了，本来刚刚可以刀掉小蓝的呀。现在我们发动上课铃声，所有人又得回教室了，哈哈哈哈。我们赶紧躲到上面这个教室。这样2个教室呢都是安全的，等进度条结束以后，我们再出去看看有多少船员又变成了鸡腿。好了，这边时间到了，我们直接出来。哇，我们看一看到底有多少船员，哈哈哈，现在就剩下4个人了。我觉得这一局我们要获胜了。由于大家还是不知道内鬼是谁，所以这一轮我们继续弃票。这边我们先来做任务，这边电力室的电被掐了，赶紧来恢复电力。小辉上来了，我们赶紧做个任务，假装自己是好人。好了，任务做好，再发动技能上课铃声，哈哈，现在没有赶回教室的人就会自动变成鸡腿，这个模式太好玩了。我身为内鬼老师，虽然1个人没有到，但仅靠技能已经快获胜了呀。你们看，小辉由于没有及时赶回来，又变成了鸡腿。由于大家都不知道内鬼是谁，所以呢，我们又决定开始盲投。这一局小黑被投了出去，但是他并不是内鬼，所以我们成功获胜。不好意思，我是个没有感情的内鬼。